走，带你去看四面通风新加坡小贩中心的天花板，放大给你看。天花板上面这些管道走线，为了防止小鸟站在上面肆无忌惮的也会影响别人用餐，但是我们也不要伤害小鸟，所以呢，我们用预防的策略。所以这些细细的铁丝就预防它随便飞过来。这样的话也保证食客在用餐的时候不会被小鸟突然送来的惊喜给影响了用餐氛围。所以新加坡有些设计是非常有深意的，非常值得你去琢磨琢磨，你觉得呢？好啦，祝你周末快乐。